各位观众，欢迎光临大社部落，大力来样。这里是三地门乡的巴里莱样，也是三地门乡的大社部落。We can lost. We dance until we
睡的房子跟上部落的是一样的，也是一二楼的。各位观众，欢迎光临马家部落。It was years ago, but how can I forget? We were 16 up all night. Love and heartbreak was our life. We got drunk and smoked your dad's cigarettes. Dreamt of a life in a big town. Skyscrapers and neon lights. Ooh, I still think of you.又有一点点不一样，一点点而已啊。都是台湾族，台湾族跟鲁凯族又不一样。这边的房子，这边是里纳里部落的最高点，所以从这边下去都是斜坡，就一直下去，就是篮球啊放在地上，然后一直滚下去、啊。Years ago, but how can I forget? We were 16 up all night. Love and heartbreak was our life. 好茶呢，又叫云豹的部落，这个就是云豹的图像，这也就是好茶。隔一条街呢，就是马家，就隔了这一条，隔了这一条马路，一边是鲁凯族、排湾族，好特别。云豹。Ooh.
no more.观众，欢迎来到脱鞋子部落。这就是脱鞋子部落。看地上两个大脚丫有没有很可爱？很甜。这边的房子呢，每一间都长得一样，每一间都长得一样哦，非常。然后地上写字沙巴，沙巴，英文字沙巴。脱鞋子部落，酷吧？这个部落呢是好茶，好茶村。这边全部都是，这边全部都是卢凯族。等一下，我们进去走一走，看一下。吸到喝到奶了，第三次已经喝到奶了，他们肚子饿了，
饱饱，快快长大哟。你顺着后面的那个大脚丫走到尽头这边呢，还有那个卢凯族传统的石板屋，还有保留，那自己又盖起来一个石板屋。然后这个是百步蛇的图腾，好茶部落。考察部落受到八八风灾之后呢，迁来这边做永久屋。后面就是模拟石板屋。你看这个石板屋啊，一层一层叠上去的，听说是冬暖夏凉。是林长的家，走在这个街道非常的悠闲，然后凉风吹来又很凉。它有好几个巷，这个是二十巷。房子很酷吧，酷的房子。发现一个非常好玩的，就是呢，它每一间的房子前面除了门牌以外，还会写它的名字，这个房子的主人的名字，有没有很酷啊？流水屋。流水屋的家。今天呢，我来屏东，然后沿路拍摄了那个盐山公路。拍完盐山公路，从万金，不是万金，万峦，从万峦段开始往北，一直拍到里那里，就是马家乡这边。今天天气还不错，所以呢，在里那里这边做 ending。新冠病毒越来越严重，然后我们公司已经开始在减薪了。三个月之后，不知道还能不能继续维持，所以从四月、五月、六月这三个月都是减薪，减薪。就是领基本工资啊，然后跟各位分享这个是，来看看吧。这是我申请，去年五月申请到现在才核发核准的，商宝贝步步的商标。这个就是商标注册证，要这个就表示你的 YouTube 的频道宝贝步步有商标咯。申请这个啊，旷日费时，历经多种波折，非常感谢承办员，感谢。总之呢，就是宝贝步步的商标已经通过了，所以以后呢，要使用"宝贝步步"这四个字呢，
可能要跟我知会一下哦。我有这个权利，使用这个商标的权利是从2020年4月1日到2030年3月31日。我的背景漂亮吧？喜欢这个背景，在20巷的前面。今天的影片已经到这里结束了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按赞、订阅并分享哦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Single day, you set me.